这里说，东京它为了避免水灾的侵袭，所以他们新建了地下水库。这个地下水库呢，利用全长 6.3 公里的排水系统隧道，在地下50公尺深处，用五个混凝土立坑串接而成。那每一个混凝土立坑呢，它的高度是65公尺高，宽度是32公尺宽，远看看起来很像巨大的罐头，就是一个圆柱体，它要装水嘛，把地面上的水引导到这里来。那除此之外，还有一个巨型的调压水槽，也给我们它的长宽高。他要问的这个问题呢是，请根据文章的内容推算每一个混凝土立坑它的储水量约为多少立方公尺。刚才题目说呢，它看起来就像一个罐头，也就是圆柱体，对不对？所以我只要把它的底面积算出来，再乘上高，就会有答案啦。他说它的高深度是65公尺，然后呢宽是32公尺，因此半径是不是就16公尺，把它当作圆柱体来算。那你的储水量就是底面积乘高，面积是派 r 平方，派是 3.14， 那我的半径是16公尺平方，再乘上高65公尺，你就可以得到答案了。因此我们答案呢选 B。